华为盘古的气象大模型呢，它是根据我们拿过去30多年的这种气象海浪的数据进行一个预训练，然后再结合我们实时的气象数据，然后来生成这种气象海浪的这种数据。其实这个呢，它就能大大的提高效率，可能在10秒钟之内就可能完成整个海浪的这个预测。我想中国发展人工智能和大模型的优势在于我们这个应用场景多，市场广阔我们的人才范围和体量也比较大这是我们的优势。